这天彩排的时候，校长发现少了不少的人，而此时米可正在录制恶龙大战的场面。前来的校长顿时暴跳如雷，他不仅没收了收音机，还决定开除米可。就连法兰斯也被母亲狠狠一巴掌之后强行带走。校长把收音机放到了桌子上，唐老师好奇地按下了播放键，一个奇妙的故事在他的耳边娓娓道来，像夏日的晚风吹进了干涩的眼底，也吹散了世间数不尽的忧愁。唐老师被这群孩子的奇思妙想所打动，他来到校长面前，想为他们争取机会，可校长却直接拒绝。